大年初一必做的3件事情，好运自己来。1. 早起，早起阴阳气，象征整年不赖床，不错过好机会，好运比别人早一步哦。2. 用盐洗手，盐有净化的意识，去年的烦恼与晦气，干干净净迎好运哦。3. 冰箱上面放1碗钱币，冰箱代表良库，钱币象征财库满满，衣食无缺，财气不断。简单3步，安心又有仪式感哦，让自己带着满满期待迎接新的一年。马年行大运，万马奔腾，业绩翻倍，花飞飘香，财源滚滚来。